这一股疫情是病气啦。那我们人类呢，要共同的善良的爱心虔诚，构成了一道锐气、水气，全球啦，慈济人，每一个国家，只要慈善用心照顾、纾困，动作很认真，加上啊教育，教育呢很重视，就如在哪里，囡仔没有出来读书，我们要如何呢？帮助让他们安心在家里生活，所以我们呢都要给足够的粮食。那说实在是一笔还蛮庞大的一个经费，所以透过这个我们翁参议这边，还有慈济基金会这边，多给我们这些需要帮助的孩子们更多的一个协助。事实上是适合一家人食用的一个分量，不是只有一个便当。在偏乡我们是就是用计程车来送，那如果在市区的话，学生方便可以到学校，一个月只要来一次。花那个蔬果箱啊，这个要委托我们果菜市场管委会来处理，大家全心全力啊，要促成这个大爱的活动。第一次啊，有这个创举，我们大家都一心一意啊，要把这个活动做好啊，给它做圆满啊，来搭配慈济这个大爱的活动。不计成本，亏钱都要做。然后由蔬菜跟青果工会，然后借机力挺。我要求所有供应的食材的那摊商，一定要把那个品质提高到最好。如果亏钱的话，就有两个工会借机支援。然后我们力挺基隆市政府，然后力挺我们慈济基金会。希望让基隆的弱势的小朋友在暑假的时候，一样能够在家里安心的有好的营养的食品可以来享用。超过100位的一个志工在这个地方来帮忙装箱，然后来输送，所以我想这在疫情的期间，其实大爱的一个传播更为温暖。因为健康蔬果箱它其实有一个保鲜的问题，所以我们很期待是当天就可以配送到这些家户，所以我们跟基隆市政府讨论，可以尝试邀请这些计程车的业者一起来共襄盛举，让计程车的业者其实也有一些收入。我很感恩我们的宗教处，也就是慈善的长官，他们开始了就是做很多的规划，如何保护孩子的营养，给了米，还想到了一些蔬菜水果，还有干粮等等啊，就是尽量啊要给他们啊茹素，要先导茹素。这就是在这个时间大灾教育，不要往外去上市场，给你的物资都很充分，那我们给的物资都是全素，很自然啊，他们就会茹素，吃的也都是很足够的，很均匀均衡的生活。所以呢，我很感恩，那就是慈济人平常的爱，点滴累积，看到了马来西亚的孩子，他了解慈济的起头的故事是竹筒水业，他们呢也去发展出了很科技的竹筒，他们用硬纸把它呢，去设计分割，那从迄个钱
铜板呐、啊，漏落去，他这个纸盒里呐、啊，自己会去分辨，这是十块的，这是五块的，还有呢，又发明到了，钱坑里他自己呢就会吞落去，他会跳起来吞落去。所以感觉这样的智慧我从来没有想到的，孩子们想到了啦，这都是呢真不简单。所以说来教育很重要，只要呢科技再发达，这种方向是对的，无不都是贡献，这是一种无私的奉献呐、啊，会很简单明了，会做得更好。这都是呢，好人真感动哦！你看这孩子啦，都会想的这安怎样启发人人的爱心。这小孩子呢，启发他们的同学、同年龄的人，还有推数被高回六七回的婴儿，他们数，他们呢也会去呼吁鼓励大家人来受洗啦。看，这不就是代代教育？那。大在时事，上重要的代志就是家啦。这大家人，我们大家就是把习俗搞好，咱要安怎吃？口呢？我们要吞食的，让我们营养。但是是干净，我们要吃个不要欠债的餐，不欠债的餐食，那是什么？都是素的，一道定了，有鱼有肉，都是欠债的餐，吃人四两，爱行人半斤。这种一直吃一直囤积啦，这就是叫做欠债，将来赶快爱还债。所以欠债餐呐、啊、是分食，我们转分为数，都无欠债，那向地感恩呐、啊，五谷杂粮呢。很充足，只要我们回馈大地是爱，我们爱护大地啦，就是感恩大地呢的天生万物，大地呢供应给我五谷杂粮，我们现在人人的心就是要这样。要很善良，起好念，这就是亲像呢，亲像那一间的黑暗的室内，那点起了一支的蜡烛，一支的蜡烛不够，还要呢，你也有一支蜡烛，伊也有一支蜡烛，人人心中。都有一盏烛光，这只是呢，这支蜡烛啦，没有点亮。佛经内底，佛陀也这么说：，这支蜡烛呢，点起来，那这的范围的亮度是安尼尔定。你也有啊，你这一次。也来分，
分安尼个点过去，该分去，吼、哦，这个原来的垃圾无较暗，但是呢，过来点的这个，佫增加光明，从一、二百、二千、二万，万众一心啦，光明啦，迄、那个曙光。大家人揭开来了，那就可以呢，破除掉那种阴郁啊的雾气。现在就是人心要祥和，人人要虔诚。